文总统你也大喊3声：中华民国万岁！中华民国万岁！中华民国万岁！第一场总统政见会，韩国瑜一开始就下马威，连喊3次“中华民国万岁”，但立刻被打脸。我们现在不就是正在选中华民国的总统吗？所以我刚才听他讲了一大堆关于中华民国的事，就是无中生有。我们倒是比较希望他到中国去的时候喊中华民国万岁，或者到中联办去喊中华民国万岁。不管是场外还是场内，蔡总统连番开炮，火力十足。但这只是前菜。我也呼吁全国典狱长、管监狱的，韩国瑜如果贪污被抓到监狱，你一天给我1顿饭就好，我没有资格吃3顿饭。高雄市政府一直在讨论一件事，就是闺蜜变主蜜的事情。那闺蜜第1号闺蜜辞职了以后，第2号闺蜜又变成主蜜，这件事情韩市长有没有好好的解释一下呢？想呛谁比较清廉，韩国瑜根本完全无法比，干脆改进攻个人操守。我一定立刻成立特侦组，如果贪污，我拜托全国法官一样让他们不能假释。连自己的豪宅的事情都回避，你连现在都说不清楚，又何况是将来的特侦组呢？我跟你谈的是一个大海的问题，你跟我谈的是个浴缸的问题。被炮轰豪宅争议，韩国瑜却是神来一笔，扯到浴缸和大海，子弹怎么样都打不到蔡总统。韩国瑜只好秀出最拿手的苦民所苦。麻烦你，苦民所苦，接近基层民众，真的是凄惨的惨。高雄人发大财了吗？他只是把苦人跟庶民来当做一个选举的工具而已。没想到韩国瑜的杀手锏立刻又被蔡总统直接挡下来，节节败退，就连作家苦苓也看不下去。时间很宝贵，居然你连时间都讲不到，所以你实在是超级懒惰。他非常的弄不清楚状况。他说3年来小英都没有喊中华民国，人家网友都给他算出来，喊了不知道多少次了。你去对照，只要他讲的每句话，马上被小英打回来；讲一每句话，马上被小英打回来。因为我觉得他的脸现在应该肿得像猪头一样。第一场总统政见会，谁的表现比较好？答案显而易见。3立新闻黄大鹏、周凯台北报道。